政府对酒驾祭出重罚，但还是陆续有酒驾撞人消息传出。新法上路三天以来，经政署统计，酒驾违规全国取缔多达900件。不过还有76人为了怕留下案底，选择拒绝酒测，宁可交90000元的罚金。国内时尚界又出现了一位本土设计新秀，实践大学服装设计系的22岁毕业生江立勋，利用装饰庙会牌楼的塑胶花朵，设计出伸展台上的流行服饰，一举拿下英国伦敦毕业展时装周最佳设计师首奖，创下台湾首例。台湾中油宣布，周一凌晨零时起调涨各式汽柴油价格每公升各新台币0.3元，调整后参考的零售价格分别为92无铅汽油每公升32.8元，95无铅汽油每公升34.3元，98无铅汽油每公升36.3元，超级柴油每公升31.5元。王建民四月重返大联盟，6月12号转披多伦多蓝鸟队战袍，第一战对上芝加哥白袜队，投7.1局15分，被评为失格。第二次先发将于台湾时间17号凌晨出战德州游击兵，复出关键的第二战，配球模式被认为将是王建民的挑战重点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